回马，今天我们简单的吃个羊头啊，倒上老妈家的满口香酒，倒入烫烫的菜籽油啊，再来点蒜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少少的吃个牛窝锅啊，来，到时候老妈家的满口香酒盐，倒入烫烫的菜籽油啊，再来点蒜。Thank you.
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继续羊头啊，来，灵魂之子倒上，朋友们，今天咱们简单的吃个羊头啊，灵魂之子到账。
朋友们，今天我们烧烧的这个羊头啊，来倒上老妈家的两口香椒盐，倒入烫烫的菜籽油，来点蒜。